来看台南的麻豆嘛发生死亡车祸，今仔透早5点外，一台乌色轿车去弄到一对骑乌多摆的妈妈甲查囝，两个人当场就被喘气，送病院嘛救无回来。车祸原因，警方在调查。 规个涂骹拢碎片，车祸现场自惨惨，阁有2个人倒伫咧车路顶悬。昨暝透早5点外，麻豆一台乌多摆小载，骑经过新生北路要直行，煞去互一台乌色个车撞到。救护人员赶到现场，发现2个女性拢已经被喘气，嘛无心跳，送去病院救无回来。是撞击声音很大，我在里面听到撞击声音很大。就是有一个女的，她就是躺在那个马路中间这样子。 这出车祸是正咧出，嘛拢死人嘛过来啊！车祸过身去的、弄死的，可能有4、5个有啊啦。到现场的时候，发现有2名民众倒卧在路中，发现他属于乌卡。 骑乌多摆所在2个人是一对母仔囝，54岁姓沈的查某人，在因85岁老母出门，若像是要去做菜，才发生车祸。警方表示，这个路口的青红灯无共款，伊伫暗时10点到加灯工早起6点是黄灯甲红灯会4个，可能是因为双方拢无注意，才会发生车祸。双光与闪光号志路口发生碰撞，造成机车驾驶及后座乘客2人伤重命危。本枚局将持续调阅路口监视器及行车记录画面，以厘清车祸肇事原因及责任归属。赛车的驾驶是49岁细康的查某人，伊人无受伤，嘛无食酒。若骑乌多摆这对母仔囝嘛拢有戴安全帽。到底是安怎会发生车祸？目前警方也搁咧调查。公司新闻综合报道。